阿诗勒隼在流云观寻不到长歌，却遇到了司徒。司徒知道李长歌的名字，也知晓阿诗勒隼是在寻长歌，却没有将长歌的事情告诉阿诗勒隼。阿诗勒隼无功而返，心底里满是失望。秦老看得出阿诗勒隼眼底里的失望，只让阿诗勒隼先行休息，找长歌的事情暂交给他们。杜如晦来到紫薇宫中，他也提起了坊间的谣言。浩都更是听到谣言称大火之患便是从这紫薇宫的烛火升起。谣言滔滔，杜如晦要求太子出面安抚民心，让众人看到太子的诚意。乐燕看出了此次谣言明显是冲着太子而来，杜如晦对于乐燕的成长刮目相看，也让乐燕放心，他定会处理好此事。杜如晦在出发前收了李淳风一个锦囊，李淳风称锦囊必能保杜如晦平安。杜如晦拆开锦囊，顺着锦囊的地址来到流云观，在得知孙思邈孙真人在流云观坐诊时，杜如晦也明白了李淳风的意义，李淳风是想让孙真人为他面诊。杜如晦虽是尚书，可流云观的规矩也得守的，二人排队等候面诊。浩都在排队之时意外看到了神似长歌的身影，舒玉带着长歌藏进了药房。浩都本想上前一探究竟，却被观主拦了下来。孙真人为杜如晦面诊，杜如晦如今已经病入骨髓，时日无多，若杜如晦想再多活些时日，必须立马隐退山林。杜如晦放不下这乱世，他就算强撑也要撑到身子不行的那一天。孙真人被杜如晦打动，以他能力确实能为杜如晦再续命三年，只不过将来杜如晦归去之时必会痛苦难言。杜如晦立马让他帮自己续命，如今天下未定，他必须竭尽全力辅佐李世民，三年之后天下太平，他自己怎么离去都是值得的。长歌前来感谢观主的相助，观主早知长歌真实身份，提起杜如晦心中的道，认为长歌与杜如晦心中的道是一样的，只不过是术不同而已。在观主的点醒下，长歌也悟到了自己的本心，他要的便是这大唐盛世，也愿为其诛杀一切阻碍大唐盛世之人。幕后谋划纵火之人一边关注纵火一事，一边安排人刺杀李靖。洛阳城街头，李靖与人博弈，妻子外出来寻李靖，他提起杜如晦再度来访之事，杜如晦一直想让李靖替他接管兵部尚书，李靖一再拒之。正在二人准备回府时，李靖听到了街头乞丐正在传播流言，阿诗勒隼也同样听到流言，二人一路跟着乞丐，乞丐正准备对李靖下杀手时，阿诗勒隼出手相助，他似是知道散播流言之人，只让乞丐道出此人的下落，乞丐却是一名死士所化，当场便服毒自尽。阿诗勒隼也明白了，这散布谣言之人绝不可能是长歌。三日一到，这晚便是流言的火劫之日，长歌与乐燕皆心绪不宁。在长歌的要求下，乐燕带着长歌前往紫薇宫。紫薇宫中，圣心带人前来生事，他们四处在紫薇宫撒下火油，一把火点燃了紫薇宫，紫薇宫起火，火劫应验，百姓都慌乱不已。长歌与乐燕匆忙进宫救人，李靖本与阿诗勒隼在街头饮茶，李靖追问阿诗勒隼口中的故友与太子的关系，看到火灾也同样奔向紫薇宫救人救火。只见紫薇宫乱成一团，长歌在宫中救火时看到了一个穿着太子祭服的稻草人，他提醒乐燕这是一场蓄谋已久的行动，但他的面容刚已被人看到，他必须先行离开这里。